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幸福美食频道，我是幸福的眼泪。今天我们来做一道简单又美味的下饭菜——番茄鸡片。主要的材料有三个：菠萝、彩椒，这个是青椒和红椒；鸡片，这个是鸡胸肉，给它切成薄片。先给鸡片上个浆，在鸡片里边放一个蛋清，再放点料酒，再放一些淀粉，然后抓匀。抓匀以后就放在一旁备用。再来调一个番茄汁儿，番茄酱里边加一点盐、白糖，糖量自己掌握就好，再加一点点清水，搅拌均匀。然后再倒一点水淀粉，拌匀以后就放在一旁备用。锅里放适量的油，开中火把锅烧热，把鸡片放进去翻炒一下。炒到鸡片都变成白色了，就先盛出来。再开中火把锅烧热，应该再放一点油，我就没有放，把番茄酱汁倒进去，再放入彩椒翻炒片刻。然后把鸡片放进去翻炒，再把菠萝放进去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就是这么的简单，低脂又美味的番茄鸡片就做好了。今天就到这里啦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哦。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